有粉丝问大吉是个粉笔头，老婆也是个粉笔头，可他俩生的儿子为什么是个黑笔头呢？小家伙也是一脸懵啊！在妈妈眼里，黑笔头、粉笔头，孩子都是最靓的仔。可是爸爸好像不这么认为哦。又有粉丝留言说：“把小崽子给我吧，免得影响老两口的感情。”回想起来，这老两口确实没少因为孩子的事儿打架了。我也想问一问大吉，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